我贴着皮肤蒸的，你看，是整根蒸进去，有吗？对啊，是整根蒸到进去了耶。哇，你看，浅浅的渣。哦，我看到那个蒸在往上哎。其实美颜针一开始的设计就是从研磨开始了，那从研磨再发展，发现皮肤会透亮，会拉提，然后甚至矫正脸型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比较医美的项目。通常你看耳屏，然后一直量到你的鼻翼，大概在10公分左右哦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来量看，这个大概在9公分半哦，所以你这边会比较小一点。对，我们来看。对，要比较小一点，然后因为你可能有一些颞颌的问题来啊，对，有些颞颌的问题，所以你的下巴，你看你啊会往这边拉，你现在开始会有一些嘴角纹会出来，好，法令纹这个，法令纹哦，因为法令纹它是一个动态纹，但是你不要让它变静态纹就好，因为有些人他这个纹路就越压越深，然后就好像有一条疤在那里那种感觉。那我们针灸的目的，其实第一个，我们把法令纹再撑开一点，稍微拉开一点，然后尽量不让它压出一些线条，然后再来就是让法令纹可以缩短。下巴骨，因为我们从下巴骨往上连是咬肌，那有可能说，对，这个咀嚼肌哈，那咀嚼肌有可能是因为你喜欢咬硬的，哦，喜欢像咬坚果或者喜欢咬就口香糖，哦，这个就有可能你长期下来它就变得比较厚。没有，我就是喝饮料喜欢加料。哦，你喜欢加什么珍珠什么那些的哦，所以你喜欢咬，对不对？对，喜欢咬就会变这样。所以你反复的一直去咬它，像咬口香糖也会变这样。就我们去放松咬肌之后，它整个咬肌可以稍微放松一点，恢复一点弹性。我们腮帮子有时候会像凸嘛，因为你咬太紧了，它松开之后会稍微平一点。所以做完的话会以后怎么样？会顺一点啦。你说要让这整块肌肉不见比较难，好，因为你毕竟不是把它打到睡着，那你两边的厚度也不一样，左边比较圆，右边比较长，这个地方也都是啊。我很爱咬东西哈。重点是你要变成别人，还是变成比较年轻的你？其实这针灸的目的就是要变成年轻的你，而不是要变别人。有的人是很介意，我就是要这个下巴变成谁的下巴？林志玲的下巴。对，然后变成林志玲，要不90的下巴。OK， 那你可能就要做一些外科手术。那如果说你是要变成比较年轻的你的下巴，甚至稍微矫正一点，然后两边对称一点，那针灸还是首选。我先做一边，先感觉一下。哦，来开始哦。还有一点点酸，还好吗？没什么感觉。还好吗？对啊。我怎么看不到针？我是做这个不留针啊，这里会有点酸。这里比较酸。对，这个地方不留，因为留针其实还蛮酸的，所以我就不留针。这边很紧张。对，那个筋很浮。对啊，憋气的，可能是憋气的关系。还好吧？有针在上面吗？有啊。有针在头上。有吗？刺一下呢？它很像那个指甲，就是戳一下。对，差不多就这样。OK， 那你就不会怕啦，怕的要死人。结果就这样，丢了，就这样。真的有插在头上哦。现在有针在上面吗？有啊，紧紧的感觉。对，紧紧的感觉。它紧的原因不是那个针在拉，是你的那个肌肉摊开之后跟皮肤贴紧了，有一个往上旋的力道，所以你会觉得那种紧紧的感觉。那这个其实通常如果你有在吃什么健康食品的话，你要稍微检查一下里面抗凝血的成分会不会太多。像我之前有一个病人，他吃了4-5种抗凝血的健康食品，所以他扎完针淤青的情形就会比较多。因为这个针再怎么细，它还是有可能会经过你的那个微血管嘛，有时候碰到一下可能有点轻微的微小的出血。但如果你现在是吃比较多的抗凝血剂的人，那个小出血点就会稍微比别人大一点点。这个眉毛是往上拉，然后这里比这边再多一个针管的距离，然后左边眼睛那边比右边眼睛稍微再大一点。眼睛很明亮。这条眉毛的这一块，这个比较深，
对，对，很酸哦，很酸。OK， 好。是这个针不是插在上面？哦，有一些针太酸的，我就不会让它插在上面。对，很酸哦，等待一下哦。OK， 就这样子。通常我们在扎哈，都会先扎半边。嗯。对，因为第一个还是让你看一下，如果我只有扎半边，状况是怎么样。嗯。哦，那个效果会很明显，很明显。你都完全不会痛，我吗？对，就是刺刺的这样，嗯，有个感觉在那里，但是不是太明显。我贴着皮肤针的，你看，是整根针进去有吗？对啊，是整根针都进去了。嗯哼，得到贴在皮肤底下，你还可以看在皮肤上面看到针在走啊。我的教学都是这样，哎，你要看到那个针在走哦，那个层次才对哦，如果扎太深了。像这个地方就是要浅浅的扎，哦，你看，浅浅的扎。哦，我看到那个针在往上哎。对对对对。明明就是很美，好不好？很美了，很美。对啊。现在是不敢动。对啊。你可以动啊，可以讲话。可以吗？可以。真不会叫出来。不会。像你的那个头皮上面的针就会慢慢慢慢往外推，因为它松开了，它就往外推。你拔掉有感吗？有感觉吗？没有感觉。我们针灸刺激之后，局部的肌肉它得到循环变好，循环变好，它就很容易恢复弹性嘛，就很松开。它的松开不像说我们今天打肉毒那一种松，它的松是因为它的这功能性变好了。像这种小血珠，它是等一下抹掉就好了，它没有浮起来，没有浮起来的小血珠是那个不会肿，不会有那个淤青，这里就会有。你看这个就是浮起来的小。这就会有点小淤青，这里、看不太出来。对，看不出来。嗯，因为是扎比较深吗？不是，这个地方要加强它那个，咬那个咬肌的筋膜。加强它的刺激，所以我拔针的时候顺便再有点那张提插。嗯。有点像有人在拔你的胡子。可是你怎么是有胡子？对啊。就很像从身体里面抽出一个东西。原来你跟他相处的这么好，没有消哎、对啊，不会消。皮肤已经没有消，就是他就是在那起来了就起来了。对对对。可是我现在有感觉，整个感觉被拉上去的感觉。对，有一个往上转的感觉。有人抓着你的左边。我觉得这里这一块肌肉顶起来，眼睛是。眼睛是会往上拖的，所以左边跟右边眼睛，左边的眼睛比较高。那几针是像肌肉酸痛那种运动？对，就是很明显感觉我的里面的筋吗，还是什么？嗯哼，刚刚那几针是比较大的，就是比较大的肌肉，所以你会特别酸。你看眼周扎了一二十针，你也没什么特别感觉。像这个也是，这个又特别酸。对，有啊，有感。现在还会酸吗？咀嚼肌那边特别明显。那你的咀嚼肌的扎法就会不太一样，每个人会有一点点差别。但一般来说，来的都是为了要拉提。为了拉提，通常扎的会很接近，每个人都会很接近。他的扎法就是我会给他扎两排。跟刚才的扎法不同。重点是要让这个凸起来的部分可能会削进去一点，比较薄。对，它比较薄。因为看到有很细微的血管。真的紧张吧？对，紧张所以冒汗。会变热？可能是我已经擦很多。脸一定会变热，脸一定会变热，因为他的脸左脸
其实是蛮大，所以我用稍微再长一点点的针。对，这比较长。嗯。OK， 结束。很美，很美。它会热哦，它现在是左半脸热。对。你躺个二十分钟，会右半脸开始热。哦，真的？为什么？对。它热完之后就开始麻痹。它哎，不会，它不会麻痹，它就是。它你会习惯那个感觉，不是没感觉。针灸不是小针美容哦，小针美容是以前打注射用的哦。那、啊、我们这种做美颜针的改变是往年轻的方向推，比如说你的肌肉因为没有弹性，所以下垂。那我今天给它弹性之后，它就往上拉。所以这个针不是利用这个针去拉哦，它是针用了你的肌肉筋膜，让你的肌肉筋膜自己拉。所以当你的肌肉筋膜没有弹性的时候，可能就需要多做几次，让它恢复弹性自己去拉。其实你不会在它脸上看到任何的痛苦。不会啦，不会痛，不会痛哦，不用担心。它像这个蓝色，对对对对哦，所以看不同的年龄、不同的皮肤软组织的弹性，我们给不一样的一个治疗的那个疗程的这个设计。那也是跟通常我第一个疗程我会帮你设计好，第二个疗程就看你自己的意愿哦，你可以自己选。比如说我觉得这样很好啦，那我就可以一个月做一次，我还要再追加。像我们最近有这个想要结婚的女孩子，嘿，他在开结婚 party 的前一个礼拜做三次，哇！对，他就是我就是要亮，就是要立体。所以这个是可以每天做。他其实可以每天做，最主要是看你的状况。哦，但是通常需要修的时间很长。对，都不用。那我们扎完针，拔完之后，可能敷个脸，哎，那个针孔都不见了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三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九四要客诉，2020台美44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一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 即时新闻不漏接。